这位网友他说，得了咳嗽的话，很久很长时间会得肾脏病吗？这个确实是有一些慢性的感染性疾病，尤其是扁桃体炎可以引起 IgA 肾病啊。但是它有个突出表现，往往就是咳嗽很长时间以后，它会有肉眼血浆。举个例子吧，你就是生活中你像买了一块肉，对吧？你洗一洗以后，这个肉洗完这个肉以后，那个水的颜色，这叫洗肉水样。如果你的尿液在你咳嗽很长一段时间以后出现这种现象的话，那往往提示 IgA 肾病啊，因为 IgA 肾病和上呼吸道感染是有一定关系的。所以它这个可以这么说吧，就是你说的这是一部分的症状，一部分的患者，也就是咳嗽确实可以导致肾脏病啊，但不是说咳嗽就一定导致肾脏病啊。有一部分 IgA 肾病的患者可以出现这种现象。有时候他们之间没有必然的联系。对。